照可以看到，目前台风的位置是在马祖南方的近海，未来会持续的往中国福建的沿海移动。凯米台风凌晨4点20分从桃园新屋出海，快马加鞭，持续往西北方向移动。路上台风警报预计最快今晚就能解除。虽然台风正在远离台湾的过程，但是整个台风的暴风圈其实还是涵盖了大部分的台湾地区。而且我们从云图上更可以看到，台风的南侧伴随了旺盛的对流云系发展，因此今天中部跟南部的降雨还是会相当剧烈。尽管凯米台风渐渐远离，短短4小时快闪进出台湾，已经为中南部带来惊人雨势。截至下午4点50分，高雄多纳林道2日累计雨量1576毫米，另外屏东尾寮山1426毫米，多纳1366毫米，另外嘉义石盘龙也有1274毫米。前10名都被高屏嘉3个县市给包了下来，破天雨量也直逼2009年的莫拉克纪录。而这样子的降雨呢，到入夜整体来说会逐渐的趋缓，但是由于西南风还是相当的强，所以迎风面在南部的山区、中部的山区雨势上还是会比较明显的。整体的降雨呢，到26号会逐渐的缓和下来，但是还是会有些大雨、豪雨发生的可能。继续针对南部地区发布大豪雨特报，另外凯米台风肆虐全台，截至下午2点，已经造成369人受伤，另外还有6人死亡。尽管凯米逐渐远离，后续带来的风雨仍不可轻忽。民新闻综合报道。